是你这不是强买强卖吗？哪有你这么做买卖的？你这岁数大说不中听，谁呀？这他不是你这干啥的？你替他说话呀？我就替他说话了，我是他岳父。岳父是啥玩意儿？真人。他要没少打光棍，连岳父都不懂。那个什么岳父吧，就是媳妇儿的爸爸，泰山，老丈人，老丈眼子，明白不？早说明白了吗？都是一家子的，不妥了啊！这就找你们家了，拿2万吧。哎，凭啥让我们家拿2万呢？废话，你家人这么搅和，这2万块钱没了，不找你要人？行行，你别着急哈，你是不是卖碗？嗯呐，不是什么碗值2万块钱呢？现在买个盆才多少钱呢？你什么碗值2万？你拿来让我看看行不行？要说我都不爱跟你这些没文化的说，你看什么碗？这说稀拉的，这古董青花瓷，青花瓷。听你这个称谓，这个东西不像碗，像个澡堂子的名。你这在这胡我说我不懂，那叫花青瓷。哎，兄弟，这么点，你把你那碗拿出来让我看看行不行？真金不怕火炼，你看呗，这玩意儿还来，瞧瞧瞧，不是，你放那桌上。哎呀妈，行家，持器不握手啊，这都懂啊。来看看吧，来我看看去。不是，我说实话啊，我看你这个碗，不像青花瓷。什么玩意儿不像的？你仔细看，你看这款儿，大清康熙年制。这能有假的吗？有这个款儿，他也不能说明是真的，是不是？你这个我看像假的。那这不了解我，就在这行子里头都知道我这干啥。你看这带着玩意儿是吧？你看这，你看不是？你说简直，你闻闻，你闻。牛黄解毒丸呢？什么玩意儿？牛黄解毒丸？沉香？你还这？哎呀妈呀！我这看着更气死我了。不是你那个东西真假跟我没关系。这么的吧，我仔细检测一下行不行？你撤呗！这玩意儿我都说了，真金不怕火炼，撤。不是这碗我这东西最好别拿手摸。这么的吧，那个我拿点东西垫上啊、哦。是不是你这碗哈、啊？我检测一下，这东西还不好拿。你这东西检测这玩意儿，这是，哎呀，专业活儿、啊、你。哎呀，这碗，我测测啊，我听听啊。这不听着很悦耳啊！你现在说吧，你这碗真的假的？真的。哎呀！哎呀妈！哎呦，碗呢？碗啊，砸碎了。哼，这回真的假的？看看，你别说青花瓷，你看看。我看看吧。这连瓷都不是，这就是塑料。拿2万块吧，大明，报警。行。喂，大姐，干什么？你报警？20，这就20了。我说句实话，你那碗20都不值。跟我比嗓门找死！我也不会呀！哎呀，我的妈呀！可下不让我睡觉了。你说这帮孩子，这咋在屋还没眼睛呢？啊，你看这看，妈给你吹个看。妈，你这先让我大姐，我这扎刺了，你都不管我，疼死了！妈管！哎，看，哎，看，妈给你调，不疼啊？给哪儿呢？这刺儿啊？哎，没了。别抬了。瞧你他妈的，看见没？高兴了吧？那我还能让我妈更高兴呢。哎呀，你妈，哎，你看这个呀，是我跟钱师傅给家里买的，这个叫洗碗机的升级模块。这个呀叫次时代蜘蛛仿生擦玻璃机器人。这个可老厉害了嘛。来你看着啊。哎，走你，以后没事你就搁屋就跟他溜啊，你就搁屋跟他溜达啊。我明白了，妈搁家待着没事儿，就可地溜电饼铛子玩儿啊。啥电饼铛子呀？人家这叫扫地机器人啊。你打住，什么扫地呀、啊、连个笤帚都没拿，再说这长得也没个人样啊。哎呀，你们呢，这扫地整个机器人，擦玻璃整个机器人，洗碗整个机器人，这个机器人那个机器人，干脆你们再整个机器吗？我就光像做梦了呗。所以我快递来了，
啊！哎，孙老头子，又瞎花钱，你买啥了？我买的那个仙博士。又买仙博士了？就那个牛在身边，奶更新鲜。别别别！我是牛奶呀、啊！哎，这快瞅去吧你。看你样还不你是牛奶？你不是牛奶还奶牛啊？哎呀！你咋了吧？不是我这几天吧，我就觉着我这腰不得劲儿啊。完了，我上医院看了。给照的相啊，那大夫最后给我确诊了，说我得的是腰梗。啊？我听说有脑梗，有心梗，没听说有腰梗啊。就是梗上了。你看他走道，他你看迈不开腿，你看。哎呀，行了行了，你看，行了，不行，你在家休息吧，我去瞅去啊。哎，你歇着吧。辛苦了啊。爸，这腰梗长哪儿？哎呀，啥事儿都没有。你说你二驴子，你是不是看不出个眉眼高低了呀？我咋的？大伙好不容易把他哄高兴了，你这又显摆，你这堆机器人，你又把他整急眼了。那咋的？那我跟钱生芳往家里买东西还不行啊？不是你，哎呀，你们是真不明白你妈咋想的。你想让你妈高兴吗？想。打现在开始，必须严格执行我的指令。哦。一会儿你妈回来，你们就往沙发上一躺，大脸朝天。擀面杖掉了也不许捡，油瓶子倒了也不扶，一定要把这个好逸恶劳体现得非常明显。没活也给你妈找点活，一定要把你妈气得哼哧气喘。这么妈呀，爸，我觉得这是对我妈的一种谋害。你怎么跟我父亲说话呢？你们俩这一句话两句话也说不明白。来，执行我的命令，二米令啊，把你这衣服往地下扔啊，扬起来落在地下。来。啊！我妈还没好呢，我爸疯了。对，就这么整。来，啊，来，对，董事长，小米玲，啊，把你这堆东西，来，下地。哎呀，我说老半头啊，那哪有你的快递呀？啊，对，我忘了，我脑子就错了，早晨到了，我都给喝了。哎呀，你就跟我贫吧，啊，这咋的？一屋子人还来贼了，这咋成这样啊？你说说，这是看。你都忘记脸呢，你说呀，哎呀妈，这屋造的，你瞅瞅，哎呀，你说扔一地，你说这东西，哎呀，这不埋汰吗？你说，哎，正月里，正月正，累不？啊，我还有一句没唱完呢，正月十五。挂上红灯。哎呀，老伴儿，哎，累了吧？烦死了！来，跟客人打个招呼。Hello。还是外国范儿啊！哎呀，钱叔峰不得了啊，买卖做大了，哎，还弄一个助理呀、啊，师傅啊，现在请个助理很正常啊。我就有一个生活助理啊。哎，刘总啊，那你那个生活助理每天给你工作多长时间？8小时，正常工作日。那你跟我二姑姥爷就没法比了，人家那助理一天24小时，就为他一个人服务。24小时，那得给多少钱呢？嗨，你问他，钱在我这儿都是小事儿。这么跟你说吧，啊，前一段他买了个房子，首付是我给他付的。真的吗，钱叔叔？那你这你咳嗽什么？你说你收拾收拾饭桌。我怎么看他还是像赵刚子呢？是哪是？你们是不是跟我开玩笑呢？没有，不是。我感觉他就是赵刚子。这是不是师傅？他至于跟你外甥那么连线吗？太连线了。我这么跟你说吧，如果把这个木偶啊，不是这个人儿、啊，这个帽子摘了，眼镜拿下去，胡子扯下来，他都是赵刚子呀。大舅啊，人家好不容易长出来的胡子，你非得给人揪了去干啥呀？我说老范，他真不是赵刚子？你是刚子亲大舅，那他长啥样，你能不知道吗？赵刚子。是吧？不是你外甥，你都没反应啊！不是我外甥，哎呀，哎，我咋就那么奇怪呢？他不可能不是我外甥啊！干啥呀？赵刚子这么好这口，见到大同他走不动道啊！他我就不信了，他不是赵刚子，你看着我逗逗他，哗哗哗！你这逗猫呢，你这。
真不是赵刚的，就不是赵刚的，你干啥呀？你拿大？哎呀妈呀，不是赵刚的，也是赵刚的蜡像啊！这也太像了。哎呀，也是，如果他真是赵刚的，你说见了大舅我哪能不叫一声？就是啊，那我该多伤心呢！就是嘛，我多难！哎呀！师傅，哎呦，不是，怎么了？这是舅，你咋的了？哎呀，我太难受了，我怎么了？怎么的了？这是坏了，他老胃病犯了，我拿胃药去。站住！露馅了吗？啊！只有赵刚的知道我有老胃病啊！你是不是赵刚的？哎，你还骗你大舅？你是不是赵刚的？你是不是赵刚的？大舅，头都别撕了，好不容易粘上的，撕下来太疼。跟我比嗓门，找死 ！Why are you doing this to me like nothing ever happened between us? I did nothing wrong, but love you for so many years, and you just treat me like a stranger.这都巴巴的是啥呀？这是啊！你别，你哭啊！你这你就，哎呦我的天哪！这街坊邻居看着你，以为我咋回事了呢？蒙啥呀？街坊邻居都知道我是什么好人品。你这么哭，对你自己形象不好。哭了，别哭了，别哭了，别哭了！走开！哎呀，你把手拿下来，别哭了！哎呀，你为什么要这样？我不这样，我也控制不了你呀。你这么的，你冷静一下，你上岗亭里面站一会儿，来，放开那个女孩，啊，放开，不是于小脸儿，我以后你改名吧，啊，叫不要脸，不是你，我咋的了？还咋的了？光天化日之下你动手动脚，整一人家呲哇啦叫，你害臊不害臊？不是你不知道咋回事儿，那什么，宝洁，宝洁，你说句话呀，宝洁，哎呀，宝洁，保安，挺般配呀、啊。啥呀？我们俩认识，他是我高中同学，名叫李宝洁，他爸叫李保镖呗。是啊，再联系吧。你现在想想怎么保你自己平安吧，啊！你这是，姑娘，哎呀，我就别怕啊！怎么回事啊？你认识他吗？不认识。你看看，这怎么用于小脸啊？不是，赶紧的，坦白从宽，抗拒从严，争取宽大处理。说咋回事？这，来，你过来，来，别碰我，我嫌你脏，烦死了！跟我比嗓门，找死！行了，我可以走了吗？我有事儿，我有事儿，我可以走了吗？谢谢。等等。哎呀，干啥呀？怎么了？我就想问一句，那么不是你偷的钱，你为什么拿出10000块钱给我呢？我没法跟你解释了，我想给你留点悬念。行吧，我可以走了吗？我想明白了，你等等啊！你这个悬念我已经破解了。第一，你肯定是有啥急事想走，那我才看出来的，怎么？第二啊，你被王小倩给欠住了，主要是你给欠住了。第三，你是怕我这个卡落到坏人手里，钱被人取走了，对不对？好人呢、啊、哎呀，哪里那行，我可以走了吗？缓送。对，哎呦，张总啊，干嘛？我工作，你看你，我告诉你，我的公司就是倒闭了，我也不养你。什么？他的公司要倒闭？啊，他突然说这么好的人，咱们怎么能让他公司倒闭？张总，我来帮你。不是，这用一个卡在这，张老板，小姨夫爷爷，你卡又烂着了，一块就毛掉。哎呀，哎呀，我饿死了。小美玲，你这吵吵啥呀？不能给我搭把手。谁说我没搭手啊？我这不是拿着筷子等着吃呢吗？就知道吃呢。
你说我要炸丸子，我让你大姐夫带一桶富红大豆油，说到现在他也不回来。对呀，吃富红大豆油，为健康生活加油。是啊，没这豆油也炸不了丸子呀。是，你说他上哪儿买去了？这么长时间都不回了。钱顺范，气死我了！你要干啥？你今天到底？妈呀，俩人又吵起来了，啊、我得看看去，帮我盯着锅。好、啊啊，你劝劝我二姐啊。是。最近呢，心情有点低落，小米粒总是不理我。都说女孩喜欢浪漫的，我觉得我挺浪漫的。这几天我想明白了，不是不够浪漫，是不够惊喜。今天我给他来点惊喜，争取把他浪漫蒙了。小米粒，小米粒，笨笨，你来干嘛来了？嘘，三二一，爱就像蓝天白云，晴空万里，忽然暴风雨。惊喜不？哎呀，咋的了？咋的了？高压锅爆了？啊，笨笨，啊，小米粒，笨笨，小米粒咋的了？被我浪漫蒙了。什么玩意儿？快起来吧，起来。笨笨，哎呀，你干嘛？你想吓死我呀？你来干嘛来了？是这样啊，你大姐夫让我帮他送一瓶富红大豆油。你是来送油来了，还是来要我命来了？不是，我就可能想给你惊喜，没准备好。你准备好，你不还得把我吓死啊！天天净整没用的，你赶紧走吧你！烦死了！那行，那小米粒啊，那我重新准备啊！哎，什么呀？能把人气死了？咋回事啊？你别提他了，我不知道他最近怎么了，总说要给我制造浪漫，这不挺好吗？好什么好啊？你就说昨天吧，给我打电话说，哎，你出来呀，我给你个惊喜。结果我高高兴兴地跑出去了，我一出楼道口，我一个大钱耙子就栽那儿了。咋回事啊？他把一整盆的花都放楼道口上，我没看见，一脑子栽进去了。哎呀，你这田本子就是个二傻。哎、行了行了，别说他了，这油也到了，你快给我炸丸子。行，炸丸子，炸。哎哎，这卡片是不是给你写的？我看看，嗯。我的女王真美丽，日日夜夜思念你。这写的什么呀？这么俗呢？是吧？我的女王真美丽，日日夜夜思念你。只要你在我身边，你爱咋地就咋地。你看人写的多好。跟我比嗓门找死。啥事？是不是一日不见如隔三秋？我看你一眼，我浑身难受。我不难受。行了，别废话了。为啥我家门锁坏了？我已经打电话过人叫人修了，你知道吗？等一下，你在这帮我看一下家啊。我有件事出去一趟。你干啥去？找谁去？我呀。啊。我找田笨笨去，因为晦气，你管着吗？小美丽，你是不是太过分了啊？你找田妹妹约会去，让我给你看家，你肚脐眼吹喇叭咋想的呀？过去看。那你再跟我练下一个，你看不看？不看。你看不看？看。贱皮子吧，好好看着。白看呢？那你还想咋的呀？有点奖励呗。啥奖励啊？来来来来，我给你奖励，来，来过来，摇摇摇，哎呦我的妈呀！给奖励，给奖励，给奖励，给奖励！我告诉你啊，给我好好看家。小米粒，你行啊！我要是给你好好看家，我就是你孙子。你走我就走，我住你家一会儿就进贼，把你家东西全偷光。最好把房子都扛走，这就是我今天最大的愿望。刀贼！活动活动，快点快点，不然我人都快假扮了。你又干了？
哥，你不让我快点吗？不然你快点，你也不能把我排到呛里面去啊！上来你自己下盘不稳，走。咦，那家是不是这家？那按报修单上那就这家啊？这闷咋还开着嘞？你不知道啊？咦，闷子！哎，有人没？有人没人？我就说他家还打抢来，不是哥，你别害怕，我手机铃声能下来。你说你啥铃声不好？你怎么打抢来声音？我那神经病，大老爷们嘛，铃声必须得霸气点，对不对？你真的哥，那个你先休息，我要给你找找他们家人去啊。拜老人家不烦啊。哎，好的好的。哎，有人在家吗？家里有人没？咦，小问题。都啥呀？哥，你看这是啥？破录音机。什么叫破录音机？一点都不懂。这可是经典款限量版，已经停产了的老牌录音机。你也是。这么些年我一直收藏这种东西，所有的型号所有的款式基本上都有了，就差这一个我没有。万万没想到今天在这儿我碰上他了。哥，你说这是人家？咦，哪是人家的东西啊？又不是你的。那不是我的，我商量商量买过来呗。你想买就买啊，人家要不卖你一本卖不了吗？我花高价我肯定能买过来。哥，你身上带钱没？我没带钱，我出门那嫂子把我身上的钱都搜光了。这么着，今天我先把它拿走，明天。烦死了！都装成这样了，你还叫哥？叫大姐？啥呀你呢？还叫大姐？你说咱俩就是贴小广告的，你说你至于装成这样吗？哎呀妈！我是兄弟啊！啊？那你可不知道啊！你知道有很多我们同行都壮烈了，就咱俩没牺牲啊。为啥没牺牲？为啥呀？就因为俺俩会装嘛。啊，你说你要把事业做大做强，你不得装啊？我是有目标的，我今年要完成1亿。哥，挣1亿呀、啊、贴1亿小广告。你那啥呀，这也算目标啊？实现不了。咋实现不了？胶不行。你看人家胶啊，往上一贴，啪，一年都不带下来的。你看咱的胶往上一贴，啪，哒哒哒哒哒，不到20秒就下来了，比那面膜子都快。再一个，他这小区物业太厉害了，哥，咱别贴了，换个地儿。行，兄弟啊，啊，你说就你这智商，你能想到的事儿，大哥能想不到吗？啊，他物业不喜欢卡着吗？对呀、啊，我就让他卡着不下来。怎么卡着？你以为大哥真是肚子大了？那是啥呀？全是胶啊！妈呀！哎呦天啊！硅胶啊！你骂谁硅呢？那你不硅是啥？是胶。你这胶啊！我还以为你是硅呢。啥硅硅硅的？大力胶，大力大力。大力出奇迹，天漏补天，地漏补地，谁要能卡着掉，那纯属奇迹。那我这就算我给你把坑。哎，你给我看着点啊！哎妈呀！哎呀，哥，咋的了？这手感太好了！哎呀，太黏了，这也。你小心点啊，你别把那个手给粘上了。说啥呢？我傻呀，能把手粘上啊？有病吗？哎，哥，咋着？刷子粘上了。我说你，我说你是不是傻呀？咋的了？啊？你咋把刷子给粘上了呢？我不想试试，那胶黏不黏吗？你麻利儿的，你把那刷子给我薅下来。你玩呢？啊，你使劲儿啊！我薅不下来，你
搭把手，看是我们自己的干啥事，快点啊，一大力出奇大呀，啊哥，刷子下来了，胶没了。妈呀！你说你能弄哪都是啊？你看你这胶弄哪哪都是。不是哥，咱走吧。我这怎么够着桶啊？我这，你看干啥呢？还咋的？哎，不是哎。不行，咱走吧，正好是没人呢。干啥呢？去！那你干啥呢？这还有点胶，你去贴上吧。行。你撒手啊？你拿走啊？你不撒手我咋拿走啊？你不拿走我咋撒手？行，我拿走。哎呀，粘上了。那咋整？咋整？哎，这样哥，咱把桶放地上，脚踩桶上往上薅，怎么样？好主意呀，兄弟。哎，大力出奇剑，哎哎啊！成功，哥。哥，问题是，跟我比嗓门，找死。你干啥呢？练歌呢嘛，准备代表我们公司去参加铁西好嗓子嘛。我问你个事儿，啥事儿？你说要是在一个男人的身上发现了一个女人的物品，咋解释？谁呀？哎呀，你先别问了，快说啊。那要是凭我多年的经验的话，那他一定是接触女人了。那要是一双丝袜呢？那就说明他跟这个女人不是一般的接触呗。那要是说穿过的丝袜呢？那就妥了，就说明他俩已经蹦出火花来了。啥呀？我让火花蹦着了。哎呀，不是，大姐，你搁哪整这么大大火花子？那大姐夫的衣服口袋里找着呢。哎，大姐，你该这么想，你说我大姐夫多优秀啊，长得还帅。这玩意儿兴许就是哪个女住户送给我大姐夫的礼物呢？哎呀，我的心呐、啊！不是，大姐，要不你这么想，就是我大姐夫哪次出公差，他不都得把自己搭理吗？这不很正常吗？哎呀，我的心呐、啊！不是，哎，大姐，你这么想，就在我大姐夫心里根本就装不进去别人。为啥？你这大体格子不搁这摆着呢吗？哎呀，我的心！烦死了，咋证明他是你妈的，对吧？你不能随便说呀，对吧？我怎么证明我妈是我妈？那你必须得证明她是你妈，你不能乱说。屏保上是我妈，是吗？啊，对，是一模一样，这钱包真是她的。那行了，物归原主，拿走吧。你就这么的还给我了？怎么的？怎么还的？还搞个仪式啊？拿着。你知道这里有多少钱吗？我不管多少钱，你看看钱少没少啊？不是，我是寻思着哪个二傻子捡了能还给我呀？不是你意思，我二傻子呗？不是，哥，我意思是你是寻思着别人捡了你这个钱包不能还给你，那呗？别这么想啊！你钱包里边钱再多，那也不是我的，那是你的钱，别老把人想这么不好，明白吗？咱这世上好人多，此地有雷鸣般的掌声。哥，啊，谢谢你，我真心真意的感谢你。这会儿知道谢我了？哦，不是天天在小区里面追着屁股后面骂我的时候了。嗯，这我跟你说，你这钱包可不能丢，
钱无所谓，你这样也不差钱，关键是你这里面卡多呀，你是没见到全是卡呀，你这卡要到银行里面补办的话，那可就天皇帝了，明白吧？啊，好，对了，还有我呀，今天呀锁你的车的时候，我一看哟，你这车呀是豪车，但是你这轮胎有问题，知道吗？你指定是个新手，老跟马路牙子过不去，你那轮胎边上都磨薄了，天儿马上就要热了，容易爆胎，你要万一爆胎的话，那就不是钱的事儿了，是不是啊？对，我建议你换两个前轮。怎么的，你要四个轮全换呢？哥，哎，一开始的时候你这个人挺烦人的，后来呢熬过这一波呢，我又觉得你这个人挺男人的。其实你给人一种什么样的感觉呢？觉得吧，不太好形容。哎呀，松开！你最好还是形容一下吧。形容啥呀？就哥他可爱。他可爱啥呀？一根筋。那是执着。二傻子。那是实在。专跟你过不去。那咋不跟你过不去呢？那是跟我有缘呗。他是头倔驴。怎么能是一头驴呢？那就是一匹低调而有性格的千里马。哥，哎，从今天开始你就是我亲哥了，以后你说啥我都听。真的吗？那我得试试。你这么着啊，你现在就把这停车费的钱交了，好不好？好，我让人把那车锁给你打开。行，记住了，以后一定要按规矩办，明白了吗？嗯，那行了，走吧。好。哥啊，从今天开始我们就是青梅竹马的关系了，以后有事儿私聊啊。白龙马，今儿吵醒别人知道你被是狗接驴。看啥呢？没有没有，我就随随随便看一看。把他拉黑喽。不是，你这刚加了人家，你这有事儿呢？你这拉黑你不？我叫你拉黑了，拉拉拉，黑黑黑，拉拉拉拉，黑黑黑。这咋还唱起歌来了？你这，不是我跟你说，不用拉黑啊，我改。跟我比嗓门，这么多年不见了，我说你在哪冒出来的呀？我搁圈里冒出来的呗。咋的？你也掉圈里去了？大姐姐啊，是这么回事儿。我呀那天在我闺女那个朋友圈里啊，我发现一个照片。哎，我这一看，我的妈呀，这不是我多年没见的老姐姐吗？我在看你们家那窗外的环境啊，那景儿啊，这不咱家邻居吗？我一想啊，我一定得过来看看。我就过来这么一看，哎呦，真是姐姐！哎呀，小姑娘，把这事整得太寸呢。菜花妹子，嗯，昨天我和你大哥还说你了呢。是吗？啊，老范呐，不是老范呐，过去认识认识啊。谁呀？哎呀，他不是菜花妹子吗？颤什么花？哎呀妈，装啥呀！我认识他不还通过你呢吗？哎呦我的妈，都多大岁数了，能不能矜持一会儿？范爷爷，就因为您这大岁数了，还矜持啥呀？上！不是你说你们这帮年轻人，你这一天都想什么玩意儿？那么乱七八糟，什么乱七八糟的？我们这岁数人跟你们能一样吗？花花，放盒子。啥岁数了还叫小名呢？孩子都那么大了。菜包子。你还记得我小名呢？哎呀，这上了几岁年纪啊，刚干完的事儿转眼就忘了。是啊，小时候的事儿啊，一闭上眼睛就跟刚刚发生的一样。丢手绢，丢手绢，轻轻地放在小朋友的后面，大家不要告诉他。快点快点抓住他，快点快点抓住他，快点快点抓住他。好，再来一个，再来一个，再来一个。玩吧，我不在乎。
装不认识你，这家伙正公玩嗨了。不是，咱老伴儿，你不乐意了？我说了吗？你没说，你比说还厉害。我跟他啥事儿都没有。那事儿啊，该有还得有，我不搞，玩呗，就把我当空气得了。哎呀，老米大姐，想哪儿去了？我和他能有啥事儿啊？你说我出国这么多年了，我那个老公啊，拿我可当心肝宝贝儿了，比他硬是多了。我说老范呐，哎呀妈呀，那个蔡大妹子是不是你哥你那什么圈给圈出来的？没有，你看什么手机？你随便翻，你随便看，你看我朋友圈里哪有他呀？是吧？你看没？他咋那么寸呢？一下找到咱家了，还说周围环境很熟悉。你说，姐，你就别逗饭盒子了。你呀，对朋友圈是不了解呀。现在的朋友圈啊，朋友之间加起来可方便了，甭管你是国内的、国外的，包括咱住邻居的，只要你摇一摇。扫一扫词儿，全加朋友圈里了啊！我知道了，老范呐，你是那蔡大妹子给你扫出来的。我们主要都靠摇。干什么呢？能不能注意点影响啊？我妈在这儿呢，就算你俩是发小，那也不能一见面就丢丢啊，抱抱的。那他不丢丢，你不抱抱，我妈能吭吭吗？你看，你看，聊我妈的感受。你老看这我老姑娘吧，你看。老奶奶啊，干哈呢？怎么的？别老酸了吧唧的。别一看人范爷爷把菜花奶奶一抱，老丫头，你就把醋坛子抱起来了。别一看范爷爷和菜花奶奶，咱这说一瞅，从小就是青梅竹马。一看范爷爷那些年也没追过什么漂亮女孩儿啊。你那意思我长得磕碜呗？没有，我对不起啊，刚才吃狗粮了。哎，那个阿姨，你别跟我说小倩，我得说说你。挺好。阿姨啊，你刚才说我看大爷拿狗粮，这事儿我承认我错了，我就不说啥了。您说看不惯我见你闺女，我俩就默默啊啊的，我也理解，我也不说啥了。但是您说您对朋友圈有看法，这我就得说点啥了。啊，你说，就是因为有了这个朋友圈，我才能找到我家狗狗吧？啊，就是因为有这个朋友圈，才能让我和大学同学相见吧？就是因为有了这个朋友圈，才能让童年的小伙伴在晚年相见吧？这不就是朋友圈的魅力吗？是啊，孩子，听你，烦死了。跟我比嗓门，找死，烦死。